这种诗是最难懂的诗。因为什么呢？这种诗完全有可能你错的特别彻底。我对这首诗的理解啊，也有两种可能。要么别人都是错的，只有我对；要么就是我错的特别彻底，就是根本就不着边际。不一定啊，我们看一看啊。人闲桂花落，首先有一点，人闲和桂花落没关系，你不觉得吗？这桂花落不落跟你人闲有没有关系？没有，是吧？到了该落的时候，它自然就落了。所以说它俩之间没有必然联系。那为什么把它俩连在一起？首先这里这个闲呢，我认为它应该不是那种闲着没事儿。我认为这里应该是一种心理的平静的那种状态。我没写错吧？我不知道啊。它首先应该是内心的一种平静的状态。说人内心平静，桂花落没有关系。但是有一种什么可能啊？你有没有注意到这样一件事情？你会注意到地上有花瓣儿，是吧？你会注意到地上有落叶，是吧？你有没有什么时候你眼看着那朵花从上面落下来？人很少会有机会眼睁睁地看见这个东西落下来。这个机会是很少的。那他这一句话可能是什么意思呢？是说人呢，当你内心平静的时候，你才有可能发现一些，或者说察觉到一些大自然的乐趣，平时你注意不到的事情。有没有这种可能？有，还是那句话，要么他们说的都不对，就是我对；要不然他们说的都对，我错的特别不靠谱，是吧？然后夜静春山空，同样是这个道理。你说这个，你甭管是春山的、秋山的、夏山的，爱什么山？夜静跟春山空就没啥关系。首先山里它就不会是空的，是吧？你空不空和你夜静不静没关系，对，是吧？所以他这里说的空，绝对不是说这里边啥都没有了，对吧？哎，啥都没有了。我是怎么理解的呢？我是把夜静，我认为啊，还是那句话，我认为王维说的夜静完全有可能对应的就是人闲。那他说的夜静是什么呢？我认为他说的这个夜静，没有这个世间这些乱七八糟的事情在干扰你之后，春山指的是什么呢？可能指的是你的内心。当没有这些人世间的俗世的烦扰的时候，你的内心放空了。这种放空的状态，并不是说啥都没有了，而是那些乱七八糟的事情没有了。月出惊山鸟，这属于是不合理的。哎，这个月亮不可能当出来，然后砰一亮光，那鸟一看，绕跑了，绕跑，这是不可能的。所以这里边这个月出惊山鸟，我的理解啊，这完全有可能是过度解读啊。你看那个一休哥什么时候突然间有什么想法的时候，脑袋顶上是不是有个灯泡？对，灯儿，哎呀，我又想到了一个什么想法啊？对，又来了一个主意是吧？就是灯儿是吧？对，我觉得这个月出就像是那种感觉，好像一个我一直在思考着一些事情，然后呢，可能突然间灵光一闪，惊山鸟，哎呀，我一下子明白了一些事情。这个事情就仿佛原本这些想法就是在我的心里的，但是呢，突然间灵光一闪，把我这个想法怎么样？给抖出来了。哎，一下他就把它激发出来了。然后呢，好像我多年想不明白的问题，什么事情我一直理解不了，突然之间我明白了，想通了。这就是佛家讲的那个顿悟，幡然一下子就明白过来了。然后时鸣春涧中，那当我突然间想到了什么事情的时候，哎呀，这种念头好像我一下子想明白了一些事情，想通了一些事情。这个春涧也是什么？我的心灵啊，在我内这种想法
在我内心回荡。回过头来讲啊，人闲安静的时候，才能可能发现一些平时细微的不注意的东西。然后呢，内心放空，把这些俗世间的一些烦物放空，这样我的心灵就会是平静的，是空的。然后突然间灵光一现，把那些原本藏在我内心中的一些想法给逼出来了，它受到了激发，这就是幡然醒悟啊！突然间顿悟了一些事情。说月出惊山鸟，就刚才说月出，当灵光一现是吧？然后哎呀，这种想法让我特别的开心激动，在我的心灵中回荡。这是我心中的鸟鸣涧。